我回来了、啊，哎呀，你怎么回来了？啊，真是金窝银窝都比不上我的小窝呀。嗯，爸爸。哎，主要是我们那小区啊，又停水又停电的，我还怕黑。怎么有心事啊？我想我爸妈了。 他们很快就回来了。哎,哎，关键时刻！嗯，你先看啊，快。 这都大晚上这么晚了，谁呀？你之前合作的甲方问问我们档期。之前合作的甲方？啊。男的女的？男的。吴小姐。嗯。你呀、啊，是名花有主的人。嗯。你得稍微对男的有点戒备之心，别看啊。你像你身边那些人啊，老柯、春花、啊、马婶婶、胖胖。 好吧，算了，你得稍微注意点。放心，放心，别说男人女人了，我们互相都没把对方当人看。不是当不当成人看，男人的心思我特别了解，你这样会有危险的。 我是女人，女人的心思我也很了解。像你这样温柔细心，长得还这么可口的，比起我你更危险。一定要注意一下你身边的莺莺燕燕。嗯，我比你可有觉悟多了，我没把他们放在眼里。啊、万一你遇到更好的呢？咱们俩已经盖章了，嗯、更好的那些自认倒霉吧。啊！我说你说起情话还一套一套的，还不是跟你学的？不光很好听，嗯、还很可口。 这可不可口呀？试过才知道。哦，这这，哦哦，不错啊。嗯，你说还挺好玩的。嗯，这样呀，你一个我一个，这样别人就知道咱是一对了。这就是你说的惊喜吗、哦？嗯。 那可得好好做，到时候我把它放在办公室里。人要是找的话，我可不要啊。不会做出嗯，肯定好看。杯子是不是长得有点太个性？怎么了？罗爷一直嫌弃我们，那我不做了。我怎么敢嫌弃恩恩做的杯子呢？你看这杯子，从设计感，从艺术造诣，活脱脱就是一个当代艺术品。我说你这彩虹屁的本事呀，有进步。 那还不如跟董老师学得好，这叫做游目人啊。不过我只学了一点皮毛而已。对了，明天的考察准备怎么样？当然准备好了，不然我怎么会为你在这儿做杯子呢？反正明天我也去，要不咱们俩就跟我妈坦白得了。那可不行，现在这个项目是我跟真真在负责，我不能让阿姨觉得我把心思都放在谈恋爱上了，他会失望。的。 说的有道理啊，都听你的。反正我见过你爸妈了，别想甩掉我。我可不舍得。